丹纳斯台风中台等级的暴风圈，在今天下午4点已经接触南部陆地，预估将一路沿着西部沿岸北上。而气象署预估，今天的晚上到明天上半天，就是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时刻。前气象局长郑明典还发文提醒，被点名的强风地区，今天晚上请民众不要出门，因为可能会有路树倒塌，或者是招牌被吹落。气象粉专也呼吁，这回台风少了中央山脉破坏，将会大幅加剧对西半部地区还有澎湖的风雨威胁。6号傍晚，台北市微微飘雨，整排路树枝叶剧烈摇晃，明显感受到风力增强。丹纳斯台风北转后逐步逼近，6号傍晚暴风圈触陆，风雨越晚越强。前气象局长郑明典发文提醒，10级平均风要很小心，台风接近还可能近岸增强，沿岸地区强风足以吹倒多数的树木，不稳定的铁皮屋、围墙、招牌都可能被吹落。气象署点名的强风地区，7月6号晚间请不要出门，西滨道路最好净空。我们预计在澎湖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有机会出现14级到15级的强阵风。另外，在云林、嘉义、台南的沿海地区也有12到13级的强阵风。民间气象团队台湾台风论坛天气特辑也提醒，预估7月6号夜晚至7月7号凌晨，丹纳斯将紧贴着台湾西部沿海北上，这样极为罕见的走法，因为少了中央山脉破坏，将大幅加剧对西半部地区与澎湖的风雨威胁。粉专观气象看天气也发文示警，请苗栗至台南沿海民众赶紧做好准备，因为台风增强速度比预期快，再加上无地形屏障，中部很可能出现类似1986年维恩台风的风速。而回顾维恩台风，当时2度登陆台湾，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40公尺，为中南部带来严重灾情。通常这种环流比较小的台风，它本来就比较容易发展，因为它不需要花太多的时间去整理它的结构。目前看起来的话，它的威力差不多已经到顶了。气象署提醒，6号入夜到7号清晨，西半部地区容易出现局部大雨或豪雨，北部也会开始出现雨势，提醒民众防台工作不能松懈。记者杨翔于黄胜群 SNG 台北采访报道。